今天给大家推荐20条国内的绝美老街，但真正走过看过的或许超不过5条。小编找到国内20条街，赶快去打卡拍照吧，去坐这条街上最近的仔。 N91 仓桥直街，青石板乌篷船，一幅小桥流水人家的景象，街两旁是绍兴特有的建筑。 N02 下河路，这里藏着真正的厦门，真正的人间烟火。第八菜市场，一定要逛一逛。地址厦门。 N03 中山四路，被称为重庆最美公路，它就是中山四路，有着浓浓的民国风情。地址重庆。 N045 到营胡同，胡同全长600多米，紧挨着国子监街道，是北京小资们的聚集地。地址北京。 N05 东交民巷，老北京最长的一条胡同，是清末时的外使馆聚集地，建筑都是西洋风格。地址北京。 N06 北锣鼓巷，通过热闹的南锣鼓巷就到达了北锣鼓巷，带着悠闲气息，不喧闹却也很美。地址北京。 N07 平江路，热播电视剧都挺好取景地，苏州的一条历史老街，是一条沿河的美丽小路。地址苏州。 N08 山塘街，堪称老苏州的缩影，多说杭有西湖，苏有山塘，可见山塘街的地位有多高。地址苏州。 N09 武康路，很多老上海都会首推武康路，建筑风格多为西班牙式，法国文艺复兴式，道路两侧摇曳着梧桐疏影。地址上海。 N10 愚园路，愚园路并不宽阔却很长，从静安寺一直到中山公园，身边都是幽深弄堂。地址上海。 N11 思南路，思南路聚集了老上海中式西式的全部建筑样式，仿佛带来了一场文艺复兴。地址上海。 N12 新华路，位于法租界内，新华路更生活化，来来往往的游客很少，道路很清新诗意。地址上海。 N13 屯溪老街，屯溪老街并不长，却是目前保存的非常完整的，来感受青石板与骨灰建筑吧。地址黄山。 N14 太平老街，大部分人逛吃都会选择来到这里，小巷子里都是灯红酒绿，全都是各色各样的小吃。地址长沙。 N15 北海老街，这是一条百年老街，老人们摇着大蒲扇在门边乘凉，小贩用筷夹着虾饼在油锅里翻转。 N16 老道外，老道外是哈尔滨的发源地，典型的中式小洋楼，清水砖墙，白灰勾缝。 N17 南大街，南大街是平遥城的龙脊，至少有200年历史的石板街道，两边是鳞次栉比的明清古建筑。 N18 东山口，东山是广州最老的街区之一，现在还是很多艺术家的聚集地，有很多风格清奇的店。地址广州。 N19 骑楼老街，海口一条最具特色的街道，两旁是充满南洋风情的骑楼，都有近百年历史了。 N28 阔街，被藏族人称为圣路，街上永远少不了朝拜的藏民，也少不了藏式店铺。地址拉萨。这20条中国特色的老街，你去过几个呢？来源人民旅游。由于内容比较多，建议大家提前收藏好，方便有需要的时候随时可查看。在评论区分享你看完后的想法或经验。